前面那边浪很乱哦，那边跟山柳交汇处哦，看那个浪的流势不一样啊。哦，这流水很强。侧浪哦。 开进去吗？这个浪有点大嘞。这边不错，这边不错。 哇，这个你看这边相风兼相应啊，这个点哈、刚刚另外一边哦，惊涛骇浪，这边就风平浪静了，看，不错，好，今天就这边见真章了。 可以啊，可以啊！什么鱼？三仙台中的第一只鱼是什么鱼？哇，这是什么？哦，反鸡臀。啊，反鸡臀。它是什么？炮弹的一种。重鱼。是昂条吗？这一样是红石斑，小只的。对啊，那蛮小的。这放生等级的嘛哦。 好，好可爱的一只鱼，好，放生吧，太小只了。坐，啊，哎呀！ 抽几脚，抽几脚，抽，几脚抽呀了！船上有一只有重量的，下去马上吹。哦，短嘴蛤。哇耶！这家伙啊，中两把，又中了什么？两把！哇，真的是五颜六色的鱼！哇，重鱼什么鱼？ 重鱼哦，你看每只的颜色，每只的颜色都不一样。去大海好好长大吧，长大再来。抓到一只我心目中的鱼了。 赞啊！这是叫啥酒斑吗？哇，漂亮哦！呀！咦！我这只粗嘞，这样加无啊？
中了，又中了，又中了！耶，又一尾，又一尾。哦，这有重量呢。哎呀，好 ，OK。掉回去了。See